声东方 Video Call 由 Cellcom 为你呈现。 Cellcom 十万部免费手机等你来抢，零预付款还有机会共享总值五十万令吉的免费日用品，是符合条规。所以嘛，这么老人一定咳嗽的。老人因为呼吸气管不好，他很难呼吸。你看我的这个筷子，你们三个都没我有钱，你看我有金钱。我是穷老人呢，我有钱又如何？我带给全世界的小孩子幸福，他们有我的礼物。可是你的造型，我真的好想给他走书呢。真的太敷衍了，你的造型。为敷衍，我特地去买的嘞，999啊，这个。里面有老人的痕迹啊，走。你只不过画了几条线罢了 ，Catherine。什么几条线？我给你看大哥一点，是很多条线、啊。我看不清楚，我要看一下。哎呦，真的有哎！我觉得我有诚意，阿周没有诚意，妆都没有化。投票，真的阿周，来投阿周抗议。圣诞老人，不要做我一窝。一，阿周，阿周，真要走。所以这一集输的，你要全程学猫叫，全程啊！全程喵喵喵喵喵喵喵！老人家，老人家耳朵不好，听不到啊！大声点，大声点！啊啊！怎么讲？什么事？因为上个星期你的家突然间电关掉，然后现在。哎，我们的这个 host 你自己自首，是你按错东西？不是。啊？哎呦，要去拜拜了！我起鸡皮疙瘩哎！没事。斑猫叫啊！喵，喵喵喵！老人猫啊，老猫。好了，有请天堂的声音。海龟汤又称情景推理游戏，出题者将会说出一个不完整的故事，让猜题者提问各种可能性的问题，而出题者只能回答说是、不是或没有关系，也会适时的提供线索。猜题者必须在有限的线索中推理出事件的始末，拼凑出故事的全貌。好，有一名生活拮据的孤寡老人被发现死在家中，生前的时候好像在吃饭，那他的尸体被发现的时候已经残缺不全了，而尸体周围的景象也非常的诡异，到底他是怎么死的呢？喵，那个老人院里面是有很多人住在一起的，是还是不是？那不是一个老人院。他没有讲老人院，他讲故乡老人。孤寡老人。故乡老人。请问他是他杀吗？不是。哦，请问这个孤寡老人是不是被猫杀的？不是。很可怕耶，那声音。他是生病死的。不是。他是吃自己的肉？不是，啊不是。喵，喵喵喵，喵喵喵，他是喵喵是。啊啊！我是问他是不是被雷劈死的？所以答案是，不是。哦。他跌倒死的？不是。喵，喵喵喵。他家里，他是被他家里的宠物吃的。才一直喵喵喵一直在问，可是没有人要说你。喵喵，你要说什么？你讲。喵喵喵，你讲完人话啦？他看电话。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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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喵。他看完 Facebook。喵喵喵喵。看。因为 haters 被 haters 气死。啊！他一直刷来刷去都是那个雪花飘飘，然后被烦死。不是。雪花飘飘，北风萧萧。他是不是被他家的宠物吃的？是。老人为了牺牲自己，让猫有食物吃？不是。喵喵啊！他有任何疾病是不是？没有。他是误吃猫的粮食，所以死了，是吗？
是他误吃猫的食物，然后那个猫以为他跟他抢吃，所以杀死他了。不是，猫没有杀死他，他误吃，然后吃啊误吃到自己中毒死吗？是不是？然后他死了，他身体就有那他的嘴巴呕出来是呕到那个猫的粮食物啊，所以猫就吃埋他整个身体中，不是吗？他吃了那个猫粮是老鼠，是还是不是？不是，猫抓老鼠不吃老鼠的。难道啊，麦有讲出一个重点哦？哈，鱼，他吃到那个鱼，然后死掉。是，那个鱼有毒，是吗？是。啊、OK， 那这只鱼是他去钓回来的吗？不是。喵，有人送给他的。是。OK， 该不会是那一个人想要他的资产，所以就害死他吧？不是。有人送给他哦。哦，王雷送给他的，什么？因为他去点王雷的直播买鱼，不是？对，如果你现在在我前面，我的头一定跟你扒下去了。那个送鱼给他的人跟这只猫有关是吗？有。难道原本送鱼来的那个人是要毒死那只猫的，结果误毒毒到老人家？是，里面已经差不多猜完了。很劲耶，里面。其实这个故事就是因为他是一个独居的老人嘛，然后他很孤单，所以他养了非常多的流浪猫。那他的邻居就觉得说他的猫很臭，然后又会捣乱，那邻居就很讨厌很讨厌他的猫，就在鱼里面下了毒。然后他就跟老人说，哦，这些鱼是快要坏了的，所以就给你拿去喂猫啦。可是 老人拿过这些鱼的时候，他就觉得说，哎，这些鱼还蛮新鲜的嘛，就不用给猫吃，不如我自己吃了吧。那他就自己吃了，然后自己就毒死了在家里面。那因为他是独居，猫也在家里，他死了之后猫没有东西吃，所以猫就把他给吃了。后来因为整个尸体腐臭的太严重，味道太大，然后邻居才发现原来老人已经死了，很可怜。所以谁赢呢？我觉得 Vivian 是差不多猜对的人，所以 Vivian 对差不多猜对，逃过一劫。那我们三个人呢？我觉得是九吧。Catherine 没有什么贡献呢，我觉得九呗。九很多喵喵喵罢了。对啊，那这个是我的丑八，我肯定要喵喵喵。都不懂他怎么一直喵喵喵。是哎，都听不懂他讲什么，而且讲什么给雷劈啊那种歪理。不能这样子去刻意的去弄我输的。不是不是，你听天堂的声音讲什么来？是阿九贡献太少，还要跟我带歪风向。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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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喵，开始吧，你加油，我冲，是是，不要假假，不要假假，不要假假 ，OK， 开始吧，你首先这个老人还没变老人，他是一个年轻的人先，哇，他从小就很喜欢唱歌。然后他养了很多的流浪猫，他偶尔也会扮猫。他跟猫一起 kiss， 感情很好。他会扮可爱，他的学猫叫给他的猫听。很乱的，你们一个一个来啦。他会扮可爱，唱学猫叫给他的猫听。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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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只猫觉得太恶心了，它就抓了你的脸。然后你觉得这个是爱的啊，爱的鼓掌还是爱的巴掌？所以你会养更多流浪猫。然后有一天，你吃收到了邻居送来的鱼。Oh, fish！ 然后你吃的鱼。慢慢被毒死，慢慢的，慢慢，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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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慢，再慢。可是你觉得很好吃，再吃。然后又被毒死，也是慢慢的，慢慢。
要倒地，可是又弹回上来，倒地再弹回上来，就还没有死，躺下去又弹回上来。然后你突然弹呀，弹呀，那个猫要跟你抢鱼来吃，你不给，然后你给它抢回来，抢回来，狂吃，然后又接近毒死。突然想到费玉清的歌，毒死毒死。你不是猫啊，你是人啊！ 你是老人，不是猫啊！学老人唱歌啊！北风萧萧，你这造型真的很像收获一耳喂。我可以死了，没有，赶快改，赶快给我死，可以吗 ？OK， 你现在死了。最后一句歌的时候死了。没有，你死了，你死了。北风萧萧，可是你现在是那只猫，很饿了，很多流浪猫。哦哦，对对，他们要。你是猫，你要去挖主人。什么？什么我现在是猫是吗？啊，镜头是老人，镜头是老人。喵，很可爱的那只猫，很可爱。咪咪笑，开始吐舌头要吃啊！那个老人家，因为你很香。蓝老人，闻闻几下，很香很香。咬一口，很好吃，好吃到翻白眼。OK OK OK， 来来来，吃老人的大腿，吃老人的大腿就死了。OK， 慢慢死去，猫的方法是这样的。都叫你不要讲这样大话了，讲这些大话，输了啊！真的，不要每天带歪啦。你们自己留言，这一集根本就是他们三个陷害我。不是，不是，你们想看阿轴继续输的话，记得在下面留言，在下面留言讲我要看阿轴输，下一集他就会输了。我觉得 Katrin 的演技比较好，想要 Katrin 输的话呢，comment Katrin 输。Like subscribe， 打开小铃铛。阿轴 ，Like subscribe， 阿轴，打开小铃铛。很烦啊你们！有声有范 video call 由 Cellcom 为你呈现 ，Cellcom 十万部免费手机等你来抢，零预付款还有机会共享总值50万令吉的免费日用品，是否符合条规？